大家好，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，我是韩梅。今天是2020年4月1日星期三。4月1日呢，是国外呢西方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发明了这么一个节日，它是一个愚人节。愚人节的时候呢，随便跟您开玩笑，但是呢我今天不跟您开玩笑，川普真的是辞职了。他辞职了，哎，想不到吧。他什么涉及到通俄门他不辞职，涉及到通乌门他不辞职，这回呢涉及到的疫情，他一开始呢就变来变去变来变去，然后呢现在他顶不住了，他辞职了，他辞职了，是不是大快人心呢？谁会接替他呢？那接替他的呢就是彭斯了，接下来是彭斯。那彭斯的上任对我们中国人有什么好处吗？彭斯呢，我个人觉得彭斯是一个蔫坏。川普虽然就是变来变去神经病，他就是呢见财不要命川普，但是呢他其他的毛病呢其实还比其他的政客好一点呢，还好一点。其他的政客呢只会比他更坏，不会比他更好，所以呢彭斯上台也没有什么好的。好好好好好好跟大家开玩笑的，跟大家开玩笑的啊，这是愚人节嘛，就是开一个玩笑，好不好？去年的时候我也跟大家开了一个玩笑，今天，去年的时候呢，我跟大家说，哎，习近平辞职了，有些人就中了招，有些人呢没有中招，有的人知道今天是愚人节，梅姐也跟大家开玩笑。那今年呢我这个视频，去年视频因为做的比较长，那到最后呢我就说哎呀开玩笑的，有些人就没有看到那一步的时候呢就不知道是一个开玩笑。那今年呢所以我就赶紧跟大家说开玩笑的开玩笑的，而且我一开始也跟大家说开玩笑，但是呢煞有介事的说的是啊不是开玩笑的啊，实际上还是开玩笑的，好吧。行，就跟您开这么一个小小的玩笑，这个愚人节呢也不白过。感谢您的收看，下次再见。